追梦路上，岛中流积水，舍我其谁？路上有你，风雨泼墨，写春秋。大道同行，山河落笔，续华章。征程。开始工作。好。他们研发制造水陆两栖飞机，托举中国大飞机梦想。离水了，离水了，起飞了，漂亮！它是一个国家经济实力、科技实力的一个综合体现。怎么能够保证和你的这个设计效果是一样的？他们打造中国高铁亮丽名片，挑战速度新极限，让我们整个出行的方式变得更加的便捷，更加的有尊严。制造业，立国之本，强国之基，兴国之器。跨越百年，中国制造迈向中国创造。昆龙 AG600，中国自主研发的大型水陆两栖飞机。清晨6点，黄领才到达现场，又一次试飞即将开始。我们这款飞机的总的飞行架次大约在2300到3000架次，试飞的这个工作量还是非常大。今天，他们将测试飞机在2000至3000米高度时的操作性能。大型水陆两栖飞机可以满足我国森林灭火、水上救援的迫切需要，是国家应急体系的空中利器。AG600拥有4500公里的大航程，可以从中国最北端直飞海南三亚。独特的大通舱结构设计，一次可救援50人。舱底设有大型储水箱，只需20秒即可从水面汲取12吨水，实施灭火救援。它与大型运输机运20、喷气式客机 C919并称为中国大飞机3剑客。每次我们机组登机，我们都会送他们到机前。每次飞行回来，我们也都会去迎接机组。我们把每一次飞行都当作第一次飞行来认真的对待，因为毕竟飞行总是带有一定的风险。一切准备就绪，飞机即将起飞。查理，开正好线电话出。得到塔台通知，飞机缓缓推出。几分钟后，飞机顺利腾空。说好，那螺旋桨滑流，看滑流，看气流看的就好像网格一样啊，很漂亮，哈哈。你们现在的状态是什么动啊？已经报启动加速功夫了。
是前期吗？还是中期？刚才是什么原因？这里看不到。中控室气氛瞬间紧张起来。从监控画面上看，飞机仍在正常飞行。但黄领才他们发现起落架没有收放到位。郑长，你们这种情况能在空中继续做吗？230。后来检查呢，还是让他继续做工作？可以做到吗？我得好好检查一下。突如其来的意外让这场试飞匆匆结束。是怎么回事？突然我看你们特别紧张。刚才在做起落架收放功能的时候呢，主起看上去应该是没有收到收起的信号，前起已经收起了，主起没有动作。这个回头之后，我们会详细的分析这个飞行的这些参数数据，然后对整个起落架系统再次进行检查。起落架收放出现故障，直接影响飞机起降的安全。他们丝毫不敢大意，排查故障的工作立即展开。它相当于这个正的时候，把这里这个方向这个轴承啊。飞机的设计制造是极其复杂的系统工程，工程师们正是在这样的点滴改进中不断完善设计。我们水动力实验室做了上万多次的滑行实验，做了几十种模型。开始有些模型不行，在滑行过程当中，那不断的这种撞击、拍击，把模型都撞坏了。我们干一架飞机啊，前面考虑的再好、再完美，等你把这个飞机做出来的时候，你总会发现，你还是会有遗憾。我们实际上就是在这个遗憾中不断的去前进。经过上万次试验，调整飞机的上百万个参数，历时5年 ，AG600团队完成了第1架技术验证机的最终设计方案。他们又用了2年，在第1代机型基础上，完成了第2架全状态新构型灭火机的设计。AG600选装4台国产涡桨发动机，全机5万多结构件，2万多系统件中，98%由国内供应商提供，主要机载设备均为国产配套。这是一架真正的中国制造。AG600从研发到制造，培养了20多家系统供应商，带动上下游产业链协同发展，成为发展高端制造业的重要抓手。晚上11点，这已经是大家排查起落架故障的第2天。补完油还要再收放吗？要收放，要收放。再收一次啊！一放油，它就这样了。大家反复测试着起落架的收放。收起落架。未来乘坐这架飞机的，那都是我们身边的人，甚至可能是我们的兄弟姐妹。所以，对飞机的安全性，我们必须要当成对待自己的生命一样去对待，来不得任何一点的马虎和不负责任。我就讲这个抖动是不是这个也有可能是一个原因？因为从目前来看呢，现在它这种传感器的误差就比较大，所以后面我们还是想多做一些研究和测试。经过系统排查，大家发现这次起落架故障是传感器的问题。因为你传感器已经调换过了，调换过。长时间科研攻关，黄领才一直身处各种压力之中，有时也会感到疲惫和焦虑。每这时，他都会去一个地方看看。这座雕像是有着中国航空之父之称的冯如。
1909年，距离世界第一架飞机诞生仅6年，冯如就制造出了中国人的第一架飞机。3年后，在一场飞行表演时，不幸失事牺牲，年仅28岁。在他牺牲之前，他还和他的同伴讲：“不要因为我的牺牲而终止了我们的飞机制造事业。”当年冯如研制的飞机是世界先进水平的，很可惜的是，他没有能够在他的手中实现中国的航空的强大。但是我们赶上了好的时机，我们有机会参加这样的大型的型号的一个研制，我觉得我们很幸运。2018年10月20日 ，AG600迎来更大的考验。这里是位于湖北荆门的漳河水库 ，AG600要在这片800万平方米的水域进行水上首飞。现在系统控制都好了吧？好嘞，要正常的起飞了啊！滑行于万顷碧波中的 AG600开始加速，飞机开始加速了。其实飞机啊，离水的那一刹那是比较困难的。如果飞机长时间的被水吸附着，就很容易把这个结构冲击坏。我们一直很担心这个。最紧张的时刻到了，重达50多吨的大飞机即将冲破水的阻力。离水了，离水了，起飞了。这是我们第一次离水啊，漂亮。你看，飞机姿态控制得非常好，爬升姿态也非常的稳，非常漂亮。哎呀，这个悬着的心总算是可以落地了。在空中翱翔了近半个小时后 ，AG600平稳落于水面。当时飞机安全落地，那时候眼泪唰就下来了，话都说不出来。这个其实那种激动，应该说那也是那一个8年多的研制历程的一个综合的一个反应。那我现在整个职业生涯，干了 AG600，我们感到非常自豪，也非常有幸，那能够有这么一个机会，国家给了我们这个机会，能把这个型号干下来。2021年，第13届珠海航展 ，AG600第一次在公众面前展示集水投水系列灭火动作。这一功能让昆龙 AG600具备了强大的救援灭火能力。从 AG600立项至今，开始工作。这期间，150多家单位、数以万计的科研人员参与了 AG600的研发制造，填补了国产大型水陆两栖飞机的空白。2022年中秋佳节 ，AG600项目的第2架飞机在湖北荆门进行了水上试飞。与此同时，第3架飞机在珠海完成了陆上首飞。未来，他们都将投入到国家应急体系中，承担灭火救援的重任。能够造出大飞机来，是你的工业技术基础，你的技术要达到相应的这个水平，
你才能造得出来。全世界能够造大飞机的国家也寥寥无几，因此它是一个国家经济实力、科技实力的一个综合体现。过去10年，一件件像 AG600这样的国之重器横空出世，它们不仅引领中国制造走向尖端，也改变着每个人的生活。高铁，一张闪亮的国家名片，它让无数人在流动中追逐，实现梦想。山东青岛这片庞大厂区，占地面积达170万平方米，近一半的中国高速列车在这里研发制造，跨越山海，驶向全国各地。2022年5月，又一列崭新的高铁列车完成组装，接受出厂前最后测试。现在变成了29寸的屏是吧？对。然后做了一个2分屏。对，里边的颜色搭配、清晰度都变了很多。往往的这个标识，这样它在找座位的时候就容易找到确定的位置。然后梁建英是中国高铁时代的同行者和见证者，列车的这个区域参与了中国几乎全部速度等级高速列车的研发工作。眼前这辆时速达到350公里的复兴号列车，正是梁建英作为总工程师主持设计的杰作。几百米外，与复兴号列车相向而行的，是梁建英和团队的又一杰作——时速可达600公里的磁浮列车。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车，就是我们最新设计的时速600公里的高速磁浮交通系统。如果这辆列车投入运营，将成为世界上速度最快的地面交通工具。600公里的时速，接近复兴号列车的2倍。高速磁浮列车惊人的速度飞跃，是怎样实现的呢？今天，梁建英和团队正在进行列车的悬浮试验。总重60吨的车体将离开地面，在轨道上方10毫米处悬浮。那么，如何能够让它把这么大的一个重物稳稳地浮起来？这就是我们要去攻克的难点。那么，我们就需要有这个感知系统，有这个控制系统，有这个执行机构。轨道通电，启动程序，列车离开轨道，轨道和车体中间只有短短10毫米的距离。车体悬浮的力量来自超强的磁场。轨道和车底的线圈通电后产生超强磁场，磁场像一只无形的手，托举起列车，完成速度的跨越。600公里时速，10毫米的距离，悬浮的稳定性，容不得丝毫差错。我们用了13个月的调试，才最终达到了理想的这样的一个悬浮状态，让列车能够非常稳的这样的浮在这儿。那么我们这个车辆，你想让它成功，
想要达到你的理想的这个目标，这就像你的养育你的孩子一样，你一定要是花心思、花功夫。高速磁浮列车的安全性是梁建英和团队最关注的问题。今天，他们准备进行碰撞实验，测试车头的安全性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关于布点的情况。近30年职业生涯里，梁建英参与研发了20多个车型，每个车型在定型之前都需要完成10几次的碰撞试验。这是在考验高速列车被动安全防护技术。这项技术是世界高速列车领域的一项制高点。梁建英团队整整用了5年来研发。高速列车整车碰撞实验马上开始，请所有人员撤离到安全位置。始发端人员3人全部撤离完毕。高速列车即将迎来一次安全性的测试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实验。好，开始实验。看那块裂开了，什么东西给弄上了？要把这个，是啊，车钩一直是没有问题的，就是开飞机构那板儿破框架特别碍事儿，每次都是这样。那你可以把框架改一改嘛，没错，是吧？就像这破板似的。车头吸收的能量没有达到预期水平，这意味着列车一旦发生碰撞，司乘人员的安全难以保证。团队气氛低沉，梁建英却面色平静。近30年的研发生涯里，这样的情形，他已经遇到过太多次。你像咱们复兴号这个车辆，从设计到我们车辆的这个交付，那我们一共是做了这个503项的仿真分析，做了这个5200多项的地面试验，那么做了2300多项的这个线路实验。这个过程还是非常痛苦的。作为研发，失败是必然的，没有哪一个研发成功是必然的。我们只要能够把问题带回来，这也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个事情。带着问题回来就是收获，这是梁建英鼓励团队直面挫折时常说的话。可以，还行，还行。还行。实际上，你要如果用这个非金属材料的，一定会非常好。今天碰撞试验的结果没有达到预期，梁建英平静地带领大家一起排查问题，最终发现是列车车头零件的加工精度和组装顺序出现了问题。我们在这样的一个高速运行状态下，如何来克服这样的一个安全？其实我们这儿设计了一条导流槽，让气流能够在交汇的瞬间能够快速的导走。它的症结在哪？那我们一步一步的，就像剥洋葱似的，要把它剥出来，然后要把它解决掉。高速列车碰撞实验开始。几个月后，梁建英团队再次进行碰撞试验，结果表明，高速列车吸能装置达到预期水平，司乘空间保持完整，车辆防撞性能优异。未来，在更高时速的列车安全性保障上，梁建英团队又迈出了一步。从2016年开始，
历经5年研制，通过1680多项仿真计算，4250余项地面抬架试验和500余项线路试验，高速磁浮列车迎来了新一次的测试。就像过去的近30年一样，每逢重要的测试阶段，梁建英都要登车检查各处细节，行李箱的大小，灯光是否有助于乘客的休息，都是他留意的地方。以人为中心、以人为本的这个设计理念，是我们每一个设计师都应该遵循的基本原则。作为我们这样的一个载运工具，我们本身就是为人来服务的。今天，中国大地上驰骋的高铁车型，几乎有一半是梁建英主持或参与设计的。平常出行，梁建英也总是喜欢坐高铁。我们就会以乘客的身份去这个体验，那么看哪儿还有需要提升啊？我发现这个工作实际上是给许多民众带来了幸福感。我现在每次听到他们说：“哎呀，你们这个高铁真是给我们解决了大问题。”那我听到这句话，我觉着可能比我给我的奖励我还要高兴。设计工作的间隙，梁建英经常去厂里的制造车间看看。自动化机器人是生产线上的主力设备，下料、组合、成型，在这里，每4小时完成1辆车体的生产，50万个精细零部件涉及机械、冶金、机电、材料、仪器、电力、通信、化工等诸多产业，它们组成的庞然大物，是工业美学和中国制造能力的展现。中国高铁的创新走到了今天，实际上这也就反映出来了一个国家的强大，一个国家的政策的正确性，给我们带来这样的一个产业轰轰烈烈发展的一个好的时机。制造业是国民经济的主体，是立国之本、强国之基、兴国之器。党的18大以来，中国制造业正发生着历史性的变化。在世界500种主要工业产品中，中国有40%以上产品的产量世界第一，在多个行业形成规模庞大、技术领先的生产实力。高技术制造业增加值占规模以上工业增加值比重，从2012年的9.4%提高到2021年的15.1%。随着中国制造竞争力的明显提升，中国正从制造业大国向着制造业强国大踏步迈进。